作为近20年最被低估的韩国黑色惊悚佳作，它不仅改编自导演亲身经历的真实事件，更是将人性的丑陋毫不遮掩地搬上了大荧幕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《殴打诱发者》。故事开场便是高能，望着女孩光滑白嫩的大腿，教授永善心头一阵激动，因为在学校里他就关注过任静，没想到她身材竟然能有这么好。可这念头还没来得及继续，脑海里的画面就被打断了。谁知话音刚落，外面就传来急促的警笛声，两个人很快被交警拦住了去路。永善知道这条路上没监控，想着糊弄过去，但对方直接掏出了手机，看着屏幕上拍得清清楚楚的照片，永善脸上的神气立刻没了。接着他就开始求情，希望从轻处理。哪知道交警不仅没答应，又多开了一张没系安全带的罚单。见事情已经这样，永善脸色铁青的签了字。술도 드셨잖아요。永善听完这话，只觉得脸上火辣辣的，于是在下个路口又闯了红灯，还特意摇下车窗骂了交警的家人，然后借着躲避追捕的名义，一头开进了荒凉的山间小道。发现前方道路被水淹了，永善兴奋地下了车查看，接着就提议在这里醒醒酒。너무 조용해서 사람이 죽어도 모르겠네요。걱정마，안 죽여。任静当然知道永善打的什么算盘，可他没别的办法，因为永善是大型音乐剧的负责人，学生能不能进组全靠他点头。任静本来觉得顶多被占点便宜，没想到永善居然想更进一步，那种突然袭来的湿热感把任静吓坏了。他一把推开对方，扭头跑进车里，把门窗全锁死了。永善怕他弄坏新车，赶紧疯狂道歉，可惜压根没用，直到他保证不再乱来，任静才慢慢放松，打开了门锁。但男人的话多半靠不住，永善怎么可能让到嘴的鸭子飞了？任静拼了命的挣扎，可怎么也推不开他。慌乱中，他拿起手机猛砸永善的脑袋，接着推开车门朝山上跑去。好不容易甩掉永善，却撞上了更可怕的事儿，发现两个施暴者正打算挖坑埋人。任静吓得大气不敢出，只能在心里祈祷他们快点离开。而与此同时，永善正悠闲地坐在车里听音乐，因为他很清楚这种荒郊野外很少有车来往，任静肯定会乖乖回来求他，到时候他想怎样都行。正当他想入非非时，一只鸟突然从天上掉了下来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不远处冒出一个古怪的男人，衣服又脏又破，棒球棍上沾着血迹，满口脏兮兮的大黄牙，看着就像躲在深山里的逃犯。永善吓得不轻，赶紧把车窗关上，不料长发男死死盯着那只鸟，根本没注意车里的音乐，接着还来了个全雷打。正当永善心里发毛时，长发男从兜里掏出一只老鼠，疯狂地往老鼠嘴里灌药，看来那只鸟就是这么掉下来的。眼看长发男朝自己走来，永善赶紧锁好车门装睡，以为这样对方就会走开，谁想到长发男把车窗当镜子，欣赏起自己的大黄牙。永善怕任静的内裤被发现，赶紧塞进自己兜里，可长发男转身走向他生好的火堆，自顾自地吃起烤土豆。永善想发动车子离开，这时不远处传来发动机的轰鸣，发现来人是骑摩托车的。永善立马停住动作，这荒郊野外的，要想让3个人搭车，底盘肯定得刮花。看着长发男满不在乎的样子，永善紧张的直咽口水，他完全没想到这3个人竟然是杀人犯。眼看村头男走近，永善赶紧盖上衣服继续装睡，但这回没这么走运了。听到车里有动静，红毛凑过来查看，接着还把永善当成了喝醉的傻子。村头男听完就去拉车门把手，见一直没反应，他转身捡了块石头。뒤졌나爱车被划伤，让永善心疼坏了，可他还是不敢动弹。谁知下一秒，红毛扛来一块更大的石头，爬上顶就要砸天窗。这下永善坐不住了，一脚油门衝了出去，完全不顾红毛的死活。结果刚开出去没多远，轮胎就陷进了沙子里。他拼命踩油门，可车子纹丝不动。존나 아파. 나 꽁지뼈 나갔나봐. 넌 그냥 누워있어 이 병신아. 感觉大事不妙的永善赶紧下了车，还装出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。看着3人被镇住了，他赶紧掏出香烟，想靠这招再撑撑场面。可看到寸头男手里攥着的石头，他的手还是不受控制的抖了起来。왜요? 씨발 죽겠네 정말. 왜요? 나 집에 가려고 하는데. 永善慌忙钻进车里，寸头男哪能让他得逞？长发男更是直接一棍子挥了过来。很快，永善被2人的动作吓醒，可他已经被吓破了胆，生怕长发男再来一棍子。见2人注意力被那个盒子吸引了，永善赶紧把内裤往兜里又塞了塞。还没等他缓过气来，寸头男就尝了口盒子里的粉末。一旁的红毛跟着学起了瘾君子的做派。
용각산인데요. 寸头男听完直接把盒子扔了，但长发男又捡了回来，还把里面的粉末换成了老鼠药。这里是个关键细节，给后面警察的死埋下了伏笔。眼看两人还要搜身，永善赶紧掏出名片，得知他是音乐教授之后，长发男立马凑了过来。 뭐야, 혹시 저번 화요일날 국가대표 경기할 때 애국가 부르셨죠? 与此同时，任静终于找到一条大路，脚掌又疼得厉害，寒风一个劲往身上窜。此刻他只想赶紧回家，刚好有辆摩托车经过，任静赶紧招手拦下。听说要去汽车站，男人想都没想就答应了，但条件是先帮他送趟东西。眼看马上就能回家了，任静特别高兴，可他没注意到男人专挑坑洼的地方骑，而且速度越来越快。任静觉得自己快被颠散架了，摩托车的速度总算降了下来，可他抬起头一看，却当场愣住。他万万没料到骑车人来的地方竟然是河边，而且刚才那两个施暴者还是他的手下。但事已至此，他只能祈祷对方说话算话。 잠깐만 내리세요. 금방 태워다 줄 테니까. 몇 건이냐? 아버지가 나 안 찼디? 오늘 그 돼지 잡는 날인데. 호칭이 두고 나갔다고 걱정하시더라야. 凤眼径直走向永善，等红毛把事情说了之后，他并没有显得多激动。长发男见状，把任静拽了过来。就在几人准备烤肉的时候，凤眼又朝永善走去，想帮忙把车弄出来。 이거 아무나 막 타면 안 되는 차입니다, 이 차. 그렇지 않아도 기스 나가지고 심각해 죽겠구만. 아니 차 빼드리려고 그런다고요. 可凤眼根本不在意那些，直接拉开车门钻了进去。但看到车里密密麻麻的按钮，他瞬间没了兴趣。随后叫来几个人一起推车，还让任静坐进去踩油门。永善一看，以为自己遇上了好人。这时凤眼突然脱下衣服，露出狰狞的伤疤。永善刚平息的心跳一下子又冲到了嗓子眼，而不知情的任静还在翻找落在车里的内裤，完全没注意到凤眼正在车子侧面指挥。没一会儿，几人就停了下来，纷纷埋怨永善的车子太重。看着头也不回的小弟，凤眼掏出手机帮忙联系了附近的拖车，然后招呼永善和任静过去吃烤肉。可这俩人哪里吃得下，生怕两人的关系被识破后惹出事端。看着长发男原始粗野的吃相，永善直犯恶心。可他还没来得及缓一缓，凤眼就递过来2块肉。 교수님은 이런 거 안 드시나? 예. 여기. 아, 그러지 말고 좀 드셔보시라니까요. 이게요, 이 지역에서 대박난 삼겹살이에요. 떡삼겹이라고. 돼지 잡는 놈이 특이해서 무지하게 맛있어요. 见永善始终不肯吃，凤眼的表情立马冷了下来，接着讲起了这些肉的来历。长发男在首尔服兵役时跟教官起了冲突，被打坏了脑子，后来回老家跟父亲卖肉，但因为长发男每次进猪舍都感觉有猪在笑话他，所以他们家挑猪从来不关心重量。虽然凤眼语气带笑，但永善当然听得出弦外之音，他赶紧把肉塞进嘴里，可还没等咽下去，2块肉又递到了面前。紧接着凤眼的手机响了，得知是拖车司机打来的，永善的恶心感瞬间消失了。但下一秒，寸头男和红毛凑到他背后，低声议论起任静的身材和模样。听着那些不堪入耳的话，永善再也坐不住了，他不能眼睁睁看着到嘴的肉被别人惦记。 저기 견인 잡아서 잡히면 제 차 타고 가죠. 어차피 서울 간다면서. 에이, 왜 그래요? 터미널 가까우니까 내가 금방 태워가지면 돼요. 아니 어차피 서울 간다니까. 금방 내가 태워다 준다니까요. 아, 직접 말해봐요. 어떤 거 타고 갈래요? 아, 괜찮으니까 편하게 말해봐요. 听到任静说要坐车离开，凤眼的脸色一下子沉下来，接着冲着永善破口大骂。就在这时，摩托车上的麻袋突然掉了，凤眼看了一眼，让寸头男解开。虽然早就猜到里面装的是人，但看到里面是个高中生时，永善还是难以置信的呆住。在荒郊的路边，一辆摩托车后座上突然掉下来一个麻袋，混混当即命令手下去拆开袋子。可永善早就猜到麻袋里装的是人，可真正看清里面是个未成年高中生时，他还是当场愣在了原地。更让人后背发凉的是，这个男孩的状态，哪怕被石块砸得头破血流，他全程半点反抗都没有。混混说什么就听什么，温顺的像被彻底驯服的小绵羊。凤眼没有半分怜悯，依旧不停歇地折磨少年。 이래서? 오빠, 안 들려? 옷 벗으라고. 同行的女生任静实在看不下去，开口想替男孩求情。少年心里清楚，一旦凤眼被惹怒，等待自己的只会更残忍。慌乱之下，直接褪下裤子，妥协自保。就在这时，长发跟班察觉到不对劲，掀开男孩裤腿一看，双腿居然绑着沉甸甸的铅带，这也是他一直无力挣脱的关键。 너 요즘 운동하냐? 우리 깔라고? 빤스도 벗어야지.
少年被逼得退下内裤，任静吓得立刻起身想要逃离这片河滩，没跑出多远就被寸头和红毛两个混混强行拽了回来。一旁的永善自始至终冷眼旁观，任静气不过，当场怒斥他冷漠自私。凤岩见状，直接掏出了两人的学生证。早前他试驾豪车时，就在车辆后座捡到了任静的随身包，一男一女开豪车跑到偏僻野外，他早就猜透二人私下的往来。为了报复永善和任静，凤岩把棒球棍塞给永善，逼他拿球棍充当话筒唱歌，转头放任手下到车里侵犯任静。听着女生一阵阵的惨叫，永善死死攥紧球棍，心底慢慢生出反抗的念头。凤岩一眼看穿永善的不服，立刻把高中生推到他面前，定下一场生死对决。规则很直白，永善打赢少年就能带着任静平安离开，如果少年取胜，这群人往后再也不会找他麻烦。永善吓得不停求饶，可少年死死抓住这次唯一脱困的机会，不肯退让半步。长期纵欲掏空身体的永善根本没有对抗的力气，没几个回合就重重摔倒在地。几个混混压根不在意这场决斗，全都扎堆围在车边看热闹。就在永善认定自己要丧命山沟时，少年忽然停下攻击，积攒许久的血性彻底爆发，径直冲向几名施暴者。毫无防备的长发男被狠狠扑倒，一脚直接踹晕，紧随其上的寸头也没撑几招就失去意识。红毛刚从车上下来，看见同伴全部倒地， 환장하겠네. 너 새끼야, 그거 합기도지? 운동을 새끼야, 형들 까라고 배웠어? 눈 깔어, 무릎 꿇어, 무릎 꿇어! 趁着少年的注意力被红毛牵制，自私的永善直接抛下豪车和人静，只顾自己往大路狂奔。红毛很快被少年制服，可领头的凤岩没有丝毫惧色，干脆丢掉棒球棍，示意少年先动手。杀红了眼的少年用尽全身力气挥棍重击，凤岩却总能稳稳站起身，反手一把将少年按在泥土里动弹不得。任静慌忙掏出手机想要报警，荒山野岭完全没有手机信号，求助无门。危急关头，少年拼死打晕凤岩，任静才暂时松了口气。另一边，逃出去的永善一路狂奔到大路，拦下一辆拖拉机想借车报警，谁知拖拉机行进速度还比不上步行，他只能继续徒步赶路。好不容易找到一户装有座机的农家，连滚带爬冲进屋里，拨通报警电话。警方很快赶往河滩，永善看见赶来执勤的交警，瞬间僵在原地。好在对方没有过度追责，他暂时躲过一劫。河滩这边，少年把4名混混全部埋进土坑，正要彻底了结所有麻烦，任静却突然冲上前打乱了所有布局。 태워 죽일 거야. 경찰 불러. 사람 죽여서는 안 돼. 하지마. 제발 여기서 끝내. 제발. 기절할 때까지 술 먹어봤어? 기절할 때까지 술 먹고 깨어날 때까지 맞아봤어? 가래찜 들어간 맘 먹어봤어? 살아있는 쥐새끼 먹어봤어? 내가 얼마나 무서웠는지 알아? 이 개새끼들 꿈에 나타나면 학교도 못 갔어. 매일같이 철교에 올라가서 몇 번이나 죽으려고. 本就体力透支的少年瞬间失去行动能力，凤岩一行人趁机挣脱泥土束缚。长发男举起棒球棍狠狠砸向少年，少年倒地后没了动静。凤岩把任静塞进汽车后备箱，打算把人和车辆一同推进水库，销毁全部证据。只要4人统一口供，警方没有任何实质性线索定罪。等永善带着交警折返河滩，混混们早已消失无踪，现场所有轮胎印也被清理干净。交警误以为永善恶意戏耍执法人员，气愤地推搡了他，转身准备离开。就在这时，山后方传来一声刺耳枪响，交警立刻拉起地上的永善，得知混混挟持了一名高中生，交警瞬间慌了神。山的另一侧，凤岩为躲避子弹猛打方向盘，车辆失控翻滚，倒扣在地面。凤岩打算持枪灭口，任静趁机抢夺手枪，起身反抗。 제발 여기서 끝내. 당신도 사람이잖아. 저 사람 아니거든요. 현재를 좀 봐. 이렇게 아파하는데, 이렇게 힘들어하는데. 제발 여기서 끝낼 수 없어? 그렇게 못하는데 어떡하죠? 저 사람이 아니라 개걸랑요. 난 개도 아니야. 개라도 이렇게 안 해. 개새끼라도 이렇게 안 해. ”交警快步上前夺下枪械，检查所有人伤势时，耳边传来一道熟悉的虚弱呼喊。地上身负重伤的少年，居然是他失散许久的亲弟弟。交警这才明白，弟弟之前反复哭诉被人欺负，全都是真话。满心自责之后，滔天怒火涌上心头。可他也清楚，弟弟私自偷走执勤配枪，本身就是严重过错。等看清凤岩的样貌，交警撩开他的上衣，看见2道刻在身上的旧疤痕，瞬间回忆起学生时代自己带头对凤岩实施过校园霸凌。他当场下跪道歉，想要抹平多年积攒的恩怨。凤岩
言却始终不肯松口。他直言自己如今做下的所有恶事，对比上学时承受的霸凌伤害，根本不值一提。见凤岩执意要报复自己的弟弟，交警压抑多年的情绪彻底失控，他拿出手铐锁住凤岩徒手，拳头、头盔轮番落在对方身上。直到凤岩昏死过去，剩下红毛三人吓得跪地不停求饶。交警翻出长发男口袋里的死老鼠，逼迫三人全部吃下去，还放话最后吃完的人直接枪毙。三个混混只能慌乱吞咽老鼠。处理完现场琐事，交警打开永善随身携带的盒子，舔了一口里面的白色粉末，确认只是普通止咳药，便没有再深究。安顿好一切，他立刻背起重伤的弟弟赶往医院。昏迷不醒的凤岩则被另外3名混混骑摩托带走。聊完完整剧情，咱们静下心聊聊这部电影最核心的内核。这片荒无人烟的郊外，隔绝了城市里法律、道德、公序良俗的约束，一套扭曲的层级压迫体系就此诞生。外表体面、家境优渥的永善，看似没有直接动手，却因冷漠旁观成为间接施暴者。凤岩是曾经校园暴力的受害者，成年后摇身一变成了主导欺凌的施暴头目。还有红毛寸头这类盲从跟班，只会依附强者，肆意欺负更弱小的人。几个人串联起一条自上而下的暴力链条。在这里，暴力不再是需要遮掩的罪行，反倒变成立威沟通的唯一方式。影片最刺骨的一点是暴力的循环传染性，链条里的每一个人既是上层暴力的承受者，转头又会把所有委屈痛苦发泄给比自己更无力反抗的弱者，暴力像病毒一样不断传递，无限循环。其实电影也是在映照我们的现实生活，校园霸凌、职场冷暴力，社会上的漠视伤害从来都离我们不远。当我们看见他人深陷苦难，选择视而不见，抱着事儿不关己的心态沉默旁观时，这份沉默本身就是对暴力的默许。我们都在无意识里成为伤害的共谋。在这里想问问屏幕前的各位，如果换作是你，身处故事里那种孤立无援的绝境，你会选择挺身而出，还是明哲保身？觉得这部影片对人性暴力的刻画值得反复细品的朋友，我是大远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